今日比试的胜者，将成为仙门中最有资格持有神剑封印夜神的人选。云雅、白小莹，九重霄的执剑人将在你二人中决出。云雅上仙，白小莹是你的弟子，但事关重大，切勿手下留情。云雅定全力以赴。小莹，虽然我是你师尊，但我也希望你拿出全部实力，不留遗憾。师尊，我……还是说不出来，怎么办呢？我得想个办法提醒师尊中毒的事情。小莹，这是何意？白小莹，再不出手，你便算输了。既然这样，我先做做样子，在师尊毒发前输掉，这样师尊便可以拿到神剑，也不会引人怀疑。云雅，师尊。云雅为何会受伤？他不只是在对白小莹施法吗？我们也不知道啊。小莹，白小莹，你使用的可是夜族之力，你可是夜族的奸细。我不是奸细。白小莹，还不承认？那就休怪我们拿你的夜族奸细进监了。天主，一切都未查明真相，小莹绝不是奸细。就算仍未查明真相，执剑人也不能由这个来历不明之人取得。小莹，那神剑是斩杀邪恶的，更要用人命击剑，不比试都不能公平。那仙门所为又与夜族有何区别？云阳，你可知三界受夜族灾祸之苦何以？此时又怎可顾及师徒之意，速去取神剑，莫因一己之私，毁弃三界期望。小莹，叶晨元，我不行了。我若这样死了，叶晨元的灵魂是不是永远都回不去了？也好，也算报仇了。小莹，小莹，我来了。你还不能死，今日之事，我还没找你算账。叶晨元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若真的被困住，你此时灰飞烟灭，也是自找的。眼眸里的脚下自一角，孤
迹放肆张扬，将曾经包裹成枕边甜蜜的糖，想着有一天细细的品尝，也曾随心所欲许多神剑吧，这个仙剑只有你才配。是岁月静好。家乡，让它让气氛趁现在已有三分自伤，尝遍了冷暖，受尽了屈辱，一笔分很难数，不在乎留下半世满名庆祝。记忆里恍惚，说一言含糊，彼此等在远处，无非守不住一颗易碎的最初。原来这就是神剑。他如今拿回了肉身，神剑也近在眼前，保不准什么时候就会对我下手。我必须先下手为强。叶晨元，你又在耍什么把戏？你管我耍什么把戏？你修习仙法，不就是为了替你娘报仇吗？如今你的仇人虚弱至极，不堪一击，还不趁机杀了我？我自是会杀了你。你别演戏了，堂堂夜神，你到底什么目的？我的目的就是看你有没有本事杀我。连替你娘报仇都慢慢吞吞，我真瞧不起你。你给我闭嘴！他的三魂七魄损伤竟如此严重，并不是假装，就算取回了肉身也于事无补。因为拼了命救我才受的伤，却为何又一心激我杀了他？继续啊！不替你娘报仇了，趁现在杀了我！不对，一定有问题。君子不趁人之危，我白小樱向来恩怨分明，该报的恩和该报的仇，我都不会忘。这条命就先欠着，等你伤好了，我会堂堂正正来杀你。神剑认主了。原来小樱就是天选战神。是叶晨渊。叶晨渊，你为何会在此？看来你不知道，我自从上次了，就没离开过。什么？怎么可能？果真如此，本尊早就怀疑白小樱身上的不明之力是你所为，如今证据确凿，
你二人沆瀣一气，必有勾结。钟仙，将他们拿下！我没有跟他勾结，我是迫不得已的。先主，我相信小爷，他娘死于夜族之手，别人有可能，他绝不可能。你居然还相信他？你就丝毫没有怀疑过今日比试你为何会输？白小樱，本尊清楚得很。昨日有人见到你送点心给云崖，你是不是在其中下了药？小樱，如果你没做，你就说。你有什么苦衷都说出来，为师一定信你。点心，虚实讲理。当真如此？没想到我们仙门居然藏了这样的叛徒，跟大业令员的书拿你计剑。哼，跟业族勾结之人，死有余辜。但我没有勾结业族，叶晨渊是我的仇人，我夺剑就是为了要杀他。小樱，我相信你分得清是非黑白。如今神剑在你手上，只要你杀了叶晨渊，证明自己的清白，便还是我的弟子。真相大白，白小樱将叶晨渊藏在九重霄数日，他利用业族之力，使自己功力大增，然后对你下药，抢夺神剑。云崖，你还要护他吗？云崖，你不要被白小樱蒙蔽了，你应该亲自清理门户才对。白小樱是你的弟子，只要你夺回神剑，清理门户，杀了他和叶晨渊，你便是我九重霄的执剑人。小樱，把神剑交给我。师尊，神剑并未认你为主，我给了你也没用。那你就杀了叶晨渊！小樱，你素来最听我的话，我再问你最后一次：如今神剑在你手上，叶晨渊你为何不杀？师尊，是因为神剑尚未开封，就算执剑人拿到神剑，也无法杀了我。神剑杀不了你是一回事，白小樱压根儿不愿意杀你是另一回事。没错，白小樱分明是被叶晨渊蛊惑了心智，他早就忘了自己的身份。白小樱，你就是我们九重霄的叛徒。就是叛徒，你是做执剑人。此二人乃是业族中人，是大恶，众仙诛之。仙主，白小樱乃我门下弟子，我亲自来受审。好。白小樱，我再问你最后一次，你当真要与叶晨渊一起对抗吗？对抗整个九重霄吗？师尊，连你也不信我吗？
为了你的妇人之仁，没要我的命。不过，我留着你是为了继续折磨你。你现在还不能死。白小樱乃我门下弟子，还请叶神将他交给我来处理。你的弟子，你却想要置他于死地？那些老头子想拿他祭剑，果真是一脉相承。看到了吗？这种地方，你还想留在这儿吗？叶晨渊，白小樱和叶晨渊逃走了，他竟是我们仙门的叛徒。将白小樱从九重霄除名，跟叶族有勾连之人，不配留在我们仙门。仙主，是余牙办事不力，没能拦住他们。从今日起，九重霄在3界之内通缉白小樱，遇见者当场缉拿，若有不从，就地格杀。是。你怎么了，叶晨渊？没什么，只不过受了点小伤，死不了。你先过来。看来有些人不想我死。你想多了。你是我的杀母仇人，刚刚还伤了我师尊，这些仇我都会亲自报回来。你可不能这么轻易死了。旁的也就罢了，刚刚你师尊分明就是要杀了你，要不是我，你早就死在他剑下。在他们看来，我早就背叛了九重霄，跟你勾结在一起了。师尊想要杀我，也是情理之中。况且他刚刚已经手下留情，要不是他假意不敌，故意放我们离开，你根本跑不了。看来九重霄的人都没有心。既然如此，我也不必对你手下留情。叶晨渊，叶晨渊，叶晨渊！不趁机杀你，已经是我最后的仁慈了。你就留在这里自生自灭吧。都差点忘了这个东西了。要不是因为附魂锁，才懒得救你。我不杀他便罢了，干嘛要救他？就算他救过我一命，那也不能和杀母之仇相比吧？白羽溪，白羽溪是谁？是他的心上人吗？算了。君子不趁人之危，等你病好，我一定一剑刺死你。羽溪，
3日已过，仍未发现叛徒白小莹的踪迹，继续加派人手，务必尽快除掉白小莹，夺回神剑，否则后患无穷。是。先主，我深知白小莹的为人，她绝不是贪图力量、背叛师门之人。云阳，现在事实已经摆在你眼前，铁证如山了，你还一再维护那个叛徒，你是何居心？云阳，你此话对得起仙门，对得起仙主吗？西元上仙所言极是，绝不能饶了白小莹那个叛徒。还请仙主定夺。请仙主定夺。仙主，白小莹是我门下弟子，如今犯下大错，理应由我亲自将她押回，查清事情来龙去脉。若我未将她押回，云崖甘愿与她同罪受罚。真罪！同罪。想不到你居然如此信任你这个弟子。那好，速将白小莹与神剑带回，给仙门一个交代吧。是。看来你命还挺大，居然没交代在这。看来有些人不想我死了，我当然不能辜负他的美意。好，那你就好好活着，然后把命交到我手里。看起来不用我动手了。三魂离体可不是什么小伤，如今只能回夜族，以寒木归元石修补魂魄，才可痊愈。我们准备启程。我们？我才不去！我是九重霄的人，怎么可能跟你去夜族？自投罗网。九重霄，在他们心里面，你早就不是九重霄的人了。能让神剑开封的现今就在夜族，不想斩断复魂锁，然后杀了我们？去，还是不去？这四处都是追杀你这仙门叛徒的弟子，为何不速行？真是白教你了。此前大战受伤的又不止你一个，没把你丢半路就不错了。你再敢有意见，我们就分头行动。你走你的夜族道，我走我的独木桥。你别忘了，我们还有复魂锁。烦死了！堂堂神剑，还需要什么剑经才能斩断这复魂锁？那当然，没有开封的神剑，不过是一团废铁罢了。啊，这好像是你们夜族的人啊！你能不能下次先说一声啊？你擅自做的事还少吗？懒得跟你计较。哎，那不是你们夜族的人吗？你干嘛躲着他们？怕他们看见你这副样子？我走之时把事务交给焦土来打理。这些人不像焦土手下，恐怕夜族有变。夜神大人，记住，不要向任何人透露我的伤势，否则便是有来无回。堂堂夜神竟然还会怕死！
不好意思啊，就算是死，我也会先杀了你。拜见夜神大人。焦屠在哪儿？叫他出来。焦屠大人，他已经不在这里了。什么？夜神大人，真的是您吗？属下找了您好久，都毫无音讯，还以为你……我怎么会被仙门那些废物伤到？主上没事就好。我等恭迎主上回归。你果然受伤了，还带了个仙门的人回夜族，还真是耐人寻味。您如此不顾夜族的安危，属下只好以下犯上。三界都在传说你逗留仙界，与仙界一低阶弟子勾结，助他拿神剑，还为他受了伤。我本以为传闻是假的，哼，没想到竟是真的。你受了如此重伤，还敢带仙门之人踏我魔心殿，根本就是置夜族于不顾。既然如此，这夜神之文也是时候易主。那名洒扫弟子，把神剑交出来。我也想交出来啊！我身受重伤，如今法力大减，召唤不出来啊。那你们就去大牢里面好好休息。你若一日召唤不出来神剑，便就一日待在里面。好。这些卷轴记载着上古阵法，唯有找到那天长老们使用的阵法，才能助小鹰洗脱罪孽，重回九重香。就是这个阵法，果然和我想的一样。定然是有后手。依你多疑的性格，没有后手，绝对不会贸然来夜族。你悄悄告诉我，你到底打算怎么做？你就是我的后手。这算哪门子后手？时机已到。主上，属下焦屠来迟。这就是那个逃跑了的焦屠啊！不出主上所料，花玉营果然有谋反之心。我等早已设好埋伏，现已重新夺回魔心殿。花玉影去了哪里？花玉影带走了寒木归元石，退守至剑清圣地。主上，主上，你没事吧？叶晨渊，没事吧？这口温泉果真如此神奇，还可滋补身体，疗愈伤口。主上，您的伤势很重，属下这就为您夺回寒木归元石。若是强行抢夺，夜族必定血流成河。我自有办法。退下吧。是。没想到是三界生灵如草芥的夜神，倒还挺爱惜自己人的嘛。那当然，不像你们仙门，你的师尊对自己人亦心狠手辣。师尊才不是这样的人。你把麒麟花还给我！
就知道你没本事，抢不到。你怎么了？叶晨渊，你该不会喜欢我吧？我发现你身上这些伤都是为我受的。我会喜欢你这种愚蠢之人，少自作多情。那是最好，你可别忘了，我是要杀你的。我此时如此虚弱，你为何不杀？那是因为我是你的仇人，还是你只是口是心非的说要杀我，实则……别做梦了，那只是我们仙门中人救人的本能。把青莲花还给我！一个手环而已，那么在意吗？这好像与夜神大人无关吧？你是不是管得有点太多了？当然与我有关，这是九重霄的东西，万一谁和你取得联系，对我夜族不利，那可如何是好？这东西先放我这儿了。你是在耍我吧？你今天必须把青莲花还给我！你给我！你还敢来？休想进去！何必大动干戈？我来不过是有要事相商。你不去找他，他倒来找你了。你来是要抢魔心殿的吗？怎么可能？如今你我势均力敌，若是拼死相争，谁也落不着好。而且我想过了，我本就对你爱慕已久，如今正是我们共建夜族、强强联合的好时机，所以我来是想来向你提亲的。什么？那么震惊干嘛？我可是很认真的。哼，你有什么资格提亲？你不怕我让你有来无回？我知道你们想要什么，可若是我有来无回，这寒木归元石和剑晶圣地都会自毁。现在我有资格谈判了吗？看来你已经考虑得很仔细了。那是自然。我拒绝。你有什么底气拒绝我？剑晶就在他手里，我只要能拿到剑晶，便可以开封神界杀了他。是我也拒绝，只有这么点好处怎么行啊？除非你先交出剑晶，这样我们还能考虑考虑。你是因为他才拒绝我的？是这样的，我们之间连着一条复魂锁，只有我们两人一同用神剑方可展开。只要有他在，即便你们成婚了，无论是吃饭还是睡觉，我都得在旁边。这样还是有点尴尬的吧？所以是你想要？你放心，给我点时间，我会让叶晨渊同意的。我就给你3天时间，3天之后，他若是未来娶我，你们等着瞧。你想都别想。就3天，一言为定。等你好消息。解释你刚才的行为。解释什么？他长得好看，能力又强，又能帮你恢复功力，还能给我剑晶，我想不到什么理由拒绝。白小野，你把我当什么人？你弄疼我了！别说我与他人联姻共治，我更不可能被你这种人当做交换的条件。我这样的人，叶晨渊，你别忘了，你是我的仇人，我拿你当交换条件又如何？
再说，是你跟我说，只有叶族有剑姬，我才随你来的。我现在不杀你，也只是因为你救过我。我白小莹一向恩怨分明，只是这样。我也有一颗曾经希望，你没有杀害我娘，也不是那个随意取人性命的夜神。吵个架都分不开，烦死了！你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这不是跟我吵架吵的吧？我只是尚未愈。那你还不赶快答应怀玉影？好了，我不说了，我们先去温泉，走。我先说好啊，我回春术练的一般，只能死马当活马医了。他的灵魂破损竟然如此严重，这根本无法治愈啊！这是叶族的珍品补药，你多少喂他吃一点。我喂他，你看煮成这样，肯定自己吃不了，得有人瞧了用嘴喂下去。你不喂，难道我喂啊？我喂就算了吧。知道吗？你让我去花雨野，我很难过。不行，白小莹，她发病昏迷，头脑不清醒，
你得清醒，不该有的念头要趁早断。对不住了。他怎么了？这你还问？他重伤未愈，你不知道？料着叶晨渊威风一世，没想到竟被自己最相信的人亲手送到我的床榻上来。好，叶晨渊，你是我的。等等，你得先把剑经给我。待我展开复魂锁后，人才是你的。行，但你得先让我好好看看。白小莹，你竟敢骗我！我没有。交出寒木归元石，否则你就死定了。我早就说过，我早已施了术法。若我没命，寒木归元石和剑剑圣地都会自我。那我就留你条命，我自己拿。叶晨渊，我花月影不服。20年前，你来叶族，带我们攻上仙门，夺取剑经，然后你就闭关修炼了20年。这20年来，都是我和焦土在打理叶族。如今，你连功力也只剩1成，根本不配封你为叶神。等等，你说他闭关20年，那10年前，他也在叶族闭关吗？放肆！焦土，这20年以来，是我们在对叶族劳心劳力。他如今功力尽毁，你还要听他的吗？因为他是叶神，焦土只尊叶神。他可未必是真正的叶神，怎么可能轻易被伤害至此？我们叶族的宝物剑魔印，可见真正的叶族之神。不妨请他出来见一见，看看这叶晨渊是否为真正的叶神。看来这剑魔印不认你，那你就不是叶神。焦土，你看见了吗？还不跟我一起拿下他！你没事吧？快，趁华云影来之前，斩断复魂锁。什么意思？满足你的心愿。他们说你闭关20年，是真的吗？那10年前的上元节，你根本没有去苏城，也没有杀我娘，你为什么要冒认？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是又如何？不是又如何？世人对我的指控成千上万，我都不在乎。可你根本不是叶神。谁说我不是？斩断复魂锁，我要去花雨影。为何？她长得好看，能力又强，还能帮我恢复功力，助我夺回叶族。这不都是你说的吗？我实在想不到，我为何不娶？可你不想娶她，你不爱她。现在我想娶了。叶晨渊，你不要这样。这与你又有何干？
娶她。为何？你为何不想让我娶她？因为我觉得我们还是从长计议吧。只是这样。况且现在没有剑晶，我们也斩断不了复魂锁，不如等先拿到剑晶再说吧。斩得了。你不是说没有开封的神剑如同废铁？骗你的，没有开封的神剑，斩断这根破绳子轻而易举。你骗我！你为什么骗我？因为之前我不想，但现在我想。你不要！堂堂一个仙门弟子，和我这个魔头绑在一起半个月，竟不想分开。你当真要去华玉营？如你所愿。你们果然在此，我看你们往哪里逃！刚刚是被他强行带走，并非出自本心。现在复魂锁已被我斩断，已是表明态度，接受你的条件。果真如此？白姑娘与我再无瓜葛，与你联姻便是最好的选择。那你有什么条件？寒木归元石和剑晶即可。好，待我们成亲以后，我自当双手奉上。至于白姑娘嘛，她也算我们个红娘，就留在这里好好招待吧。怎么会这样？难道我这10几年都恨错了人？叶晨远不是野神，那他真是为了帮我夺取神剑吗？白小野，你不是不懂我的意思，你是刚好可以糟践我的心意。他是喜欢我吗？你让我娶花云野，我很难过。可他现在真的要去华玉营，那我和他的这段时日也应该有个了结。那是小人的气息。叶晨渊，我有些话想对你说。我之前以为你是我的仇人，但是我发现事情好像不是我想的那样。可我们的误会已经造成了，是我亲手把你推向华玉营的。我说这些，不是想要怎么样。毕竟，你已经要成婚了，而且你要与仙门为敌。即便我现在不是仙门弟子，也不可能与叶族为友。只是，我们稀里糊涂相交了这么久，
总该有个了结。了结。好。我话已经说完，此后你我便都可以放下了。我平生最恨背着人勾勾搭搭的贱蹄子，没想到还勾搭到我主人头上了。这欲拒还迎的样子，就是你们仙门中人的做派？呸！真不要脸！白姑娘，我们叶族的人素来敢爱敢恨，只要是我们看上的，无论他是否有婚约、家室，都要争一争。但我们向来看不惯在背后搞动作的人。叶晨渊，人家白姑娘已经吐露了心声，你是否也应该做出决定？是他一厢情愿缠着我，与我无关。这九重霄的人竟如此死缠烂打，就是，主人岂会看上此等卑贱女子？小英，我来晚了。师尊，你伤到哪儿了？我没事。我带你离开这儿。慢着，叶晨渊，还想要做什么？你的东西拿走。萧炎，我们走吧。多谢师尊。虽然我不知道你与叶晨渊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，但九重霄才是你的家，跟我回去吧。师尊，我知道你关心我，可当日在仙门，无一人相信我。若我回去，他们定然不会放过我的。这个你放心，拿你祭剑是几位长老擅自决定的事情，他们私自使用禁术，已然触犯了天规。我已找到证据，定会在仙主面前还你一个公道。可是，萧炎，我相信你，但你手中神剑乃是仙门之物。你若一直被九重霄通缉，如何才能报仇？回去借仙门之力，才能助你斩杀叶神。你相信我，师尊一定会在九重霄给你一个立足之地。
白小莹，你这个叛徒，还不跪下！云雅，你也要背叛九重霄吗？决战之日的事情还有颇多疑点，在事情水落石出之前，我不允许任何人伤害他。云雅，我从未见过你如此失态。你既已将白小莹带回九重霄，又为何要袒护她呢？先主明鉴，此事起因乃白小莹困于阵法中而爆发。此阵法是禁术，谁知道是否会令人走火入魔？你有何证据证明那阵法乃是禁术？我查阅过上古卷宗，有此禁术记载。原来那天是有人对小莹使了禁术。小莹到底是不是叛徒？不会的，我相信小莹。师尊，你有没有想过，白小莹之前资质平平，可试炼大会后却功力大增，她定是妖邪。长老们用妖邪祭剑，有何不可？再说了，她那日给你下毒，可见包藏祸心。她这样恶劣的人，你难道还要维护她吗？说她是妖邪，证据何在？至于我，是那日我自己吃错了东西，与小莹无关。师尊，你竟如此维护她，莫不是对她有了爱慕之心？她一个洒扫杂役，却也是云秀阁的弟子，如此，怕是有违纲常吧？这不可能，小莹不可能的。无妨，交给我。我的确有私心，我对我门下的每一名弟子都有同样的爱护之心。如今我的徒儿遭到了不公，我自然要替他讨回公道，不然我就枉做了他的师尊。禁术之事是本尊授意的，他体内之力并非正道，我又岂能将仙门神剑交在他手里呢？云崖敢以性命相保，小莹绝非业族之人。云崖，本尊从未见过你如此咄咄逼人，可见此女对你的影响不容小觑。我又如何能信你不是受她的蛊惑呢？云崖无意顶撞仙主，只是确实没有证据证明她是妖邪。你又有何证据证明她不是呢？仙主，若我没记错，仙门有一碎灵阵，专门炼化业族俘虏的身体和灵魂，让他们永世不得超生。若是常人进入，只有噬心之痛；若是业族中人，则灰飞烟灭。仙主若不信，小莹可前往碎灵阵，自证清白。此法太过残忍，小莹，你不必如此。师尊放心，小莹现在十分确定，我体内并非夜神之力，因为叶辰元根本不是夜神。众仙，开启碎灵阵。慢着！小莹此次前去，若是证明了她的清白，该如何？你要如何？若是能够证明小莹的清白，她便是堂堂正正迎娶神剑，理应尊她为执剑人。本尊可以答应，只要她能走出碎灵阵，就是我九重霄执剑人。
真的要撑不住了，怎么会这样？对不起，师尊。谢灵人已给出了答案，我并非夜族之人，体内并无夜神之力，如何？看来是本尊错了。既然是我们误会了白小莹，理当还她执剑人之位。白小莹，从此以后，铲除夜神、拯救三界的重任，就交由你了。多谢仙主。小莹，在想什么呢？师尊，多谢师尊亲力相助，帮我洗清冤屈。以后我在三界中也有个堂堂正正的身份了。你是我的弟子，帮你洗清冤屈也是我应当做的。只不过此次进入碎灵阵太过冒险，之后万不可任性而为。我当时只是不想师尊为难。还有一件事，我想要提醒你：不管你和叶辰渊有何渊源，战神的职责便是斩杀夜神，对抗夜族。你可明白？我明白的，师尊。我知道我应该做什么。你这是何意？你怎么如此不解风情？罢了，今天我心情好，便来教教你。你忘了，我们联姻只是交易。你把剑经给我，我和你联姻成为夫妻，共治夜族。你可别把自己当成我真正的妻子。不是吧？你要我守活寡？是你要用联姻当做条件的，说你不想了，
我们可以聊聊别的。叶晨渊，白小莹已经回到九重霄，成为要杀你的执剑人。你这个时候才来跟我玩花招，是不是太晚了点儿？你死心吧，他和我们现在已经是敌人了，你和他也再无可能。给我住嘴！你这副模样，我倒是更喜欢。哼。是你吗？叶晨渊，你想做什么？你果然做了执剑人。九重霄如此待你，你还愿意回来守护他？我该说你是宽宏大量，还是利欲熏心？亦或者情之所至？叶晨渊，你来就是为了说这些吗？看来我猜对了，你才离开叶族多久，便和你的师尊勾搭在一起。师徒有伦，九重霄竟如此放肆，真是天大的笑话。是啊，我师尊护我敬我，帮我洗清冤屈，还我执剑人身份，他就是这世上最好的男子，那要与你何干？走。休想带走小莹！就凭你！师尊，跟我走。小莹，放开我！放开！这就是你连剑经都不要，非要离开的原因吗？叶晨渊，你是不是忘了，当初我怎么低声下气求你不要取花于影，你是怎么说的？现在你又改变主意，与我何干？那你现在不想要剑经了吗？我当然要。小莹，师尊，你不要！小莹，你为何要替叶族求情？师尊，你误会了，他并非是来开战，他是来帮我们拿回剑经的。剑经是为了使神剑开封，斩杀叶神，他为何要帮你找剑经？师尊，此事我稍后再详细告诉你，但是请你相信我，他此行绝无恶意。我们的账之后一定算清。今日的会谈不适合在九重霄，我作为人族的见证人，选择在人界这里进行。叶晨渊代表叶族，师尊则代表九重霄。剑经在何处？还在叶族花雨影那里。小英说你并非叶神，果然，叶神怎么会输给自己的手下？你不也输给自己的徒弟了吗？还想杀了徒弟？若不是因为你，他又怎会当叛徒？若不是因为我，他今日还能活生生地坐在你面前吗？
些就是不提也罢。如今最好的办法便是借助师尊的力量，这样花玉营便不再是我们的对手。叶沉渊借机夺回叶族，我们则拿回剑经。萧莹，我不是不信你，我是不信他。还不如我直接带着九重霄攻入叶族，夺取剑经。就凭你，还没进叶族就身首异处。你什么意思？师尊，若是你不信，可以拿真意水试一试。叶沉渊，若是我们助你扳倒花雨影，你是否会将剑经交给我们？是。师尊，你来。你夺剑经是为了小莹吗？师尊，这种是。你是不是喜欢小莹？是。我没什么好问了，就按计划行事。我去召集人手。好。你倒是问够了，接下来该我问了。叶沉渊，你不要！你是不是也喜欢白小莹？是。好，如此甚好。既然大家都说得一清二楚，也不必藏着掖着。叶沉渊，你刚刚为什么这么问师尊？我倒要问问你，在九重霄的时候，一口一个师尊，我当然要知道你敬爱的师尊对你是什么感觉。他那是……算了，与你说不明白。就没有什么想跟我说的吗？你想听我说什么？我想听你最真实的想法。我问你，你把我交给花月影，只是为了剑经？不是。还有其他的想法？断了对你的念想。断了。没有。
怎么回事？带了这么多夜族人？他们是我亲自训练的仙兵伪装的，毕竟花玉营以性命绑定了剑姬，我们必须偷袭，而后将他生擒。哼，还以为你多厉害，不过是当初我用过的战术。那好，那到时全部听我指挥。这些都是九重霄的人，自然是听我号令。哎，等等，我们可以先去夜族部署，然后寻求一个最稳妥的战略。还是小鹰想得周到，我们走吧。叶晨元来过吗？回大人，并未来过。岂有此理！好，叶晨元，不管你玩什么花招，反正你一定会来这儿，我就在这儿等着你。你是在找我吗？你去哪儿了？我四处寻你，都不见你的身影。我准备了一份稀世宝物，要送给夜族的新主人。夜族的新主人，也是，很快就是我们了。你们竟敢背叛我！若你乖乖投降，交出我们要的东西，或许可以饶你一命。来人！叶晨元，你这样勾结仙门之人，可没有人会服你。连仙门的执剑人都是我的盟友，你问问大家，是愿意跟你，还是跟我？拜见夜神大人。这剑经就归还于你，但烦请你们在这里看守花雨影数日，待我功力恢复，便来带走他。成交。开封神剑期间，任何人不得靠近，影响神剑开封。此次神剑得以开封，天涯、小莹，功不可没，是为我九重霄的功臣。今后若有任何人对他们二人不敬，便是与整个九重霄为敌。是。仙主，我有要事需要向仙主单独禀报。小莹啊，这是本尊的密室，不会有任何人打扰。你有何事要禀报，尽管放心说吧。我在夜族偶然探得，叶晨渊并非夜神，真正的夜神另有其人。对于叶晨渊此人，你了解多少啊？他功力极高，
三界能与之抗衡者少之又少。但他20年前才来到夜族，之后就一直闭关，就连夜族的事务也不由他过问。那你可知，夜神之力每300年苏醒一次，皆是随着容器降生世间。叶晨渊不是夜神本身，他是夜神容器。夜神容器。此事还要从1500年前的往事说起呀。这画像中人乃是神女西武，我与她还有祭白帝君同为仙友。1500年前，夜族为抢占我仙门增进修为的圣权，发动了一场对仙门的战争。在我与祭白帝君殊死抵抗之下，夜族节节败退。正当我要将这群妖孽铲除之时，夜族之王内心的愤怒、记恨爆发到了极致，成了无人能敌的夜神。夜族在夜神的带领下强占人界，生灵涂炭。为保仙门圣权，刚刚诞下女婴的神女西无，使用了仙门禁术，将夜神封印于至纯至净的灵魂。祖天归位，以我之灵，天地为鉴，封！原来事情是这样，可封印夜神的容器是个女婴，并非男孩。那证明叶晨渊绝不可能是夜神。那个孩子早已不在世间了。这1500年，夜神已经复活了5次。因此，叶晨渊到底是不是新的容器，不能仅凭你一时之差，因为人人都看得到，他所驱使的力量的确是夜神之力。如果他不是夜神，那就更需要尽快查明事情的原委。小莹明白，那我就先告辞了。师尊，与仙主聊得如何？我终于知道了一些关于夜神的事情。我现在可以十分确定，叶晨渊绝非夜神，也并非杀害我母亲的人。我需要找到真正的夜神，替我母亲报仇，也算完成作为执剑人的使命。小英，有些话我早就想和你说了。就算他不是夜神，不是杀你母亲的人，但他也是夜族中人。这么多年，夜族为祸三界，惨死无辜的人数不胜数。况且叶晨渊20年前就到了夜族，那么10年前的惨案便是在他统领时期发生。即使你不确定当天遇到的人是不是他，但他依然有责任。好了，别的话我不再多说了。你好好想一想。我和他之间到底要怎么办？当真无解吗？你怎么来了？喜欢吗？
我有话要问你。该问的你都问了。你根本不是叶神，也不是杀害我娘的凶手，对不对？看，有幸运。别岔开话题。过来，先陪我坐一会儿，好吗？我很开心。啊？我在这里坐了1000多年，你能坐在我旁边，我很开心。你今天怪怪的。萤火虫？这不会也是你变的吧？不是。寻来生呀，真情风呀，好友相思寄故乡。遥望红尘间，他死在灯火阑珊。风雨散，一醉世前缘。问来生何日再见？千年这一瞬，情意何欢，爱一番难断。剪一段时光，心切破碎，与你烟灰。尽管以后落花没千回，愿一段时光与你相伴，生死亦相随。镌刻你入心扉，沉寂最美。若我真是夜神，你还会像以前一样，一定要杀了我吗？我会想办法证明你不是夜神。叶晨渊，叶晨渊，叶晨渊，你真的就这么走了吗？剑已经开封，请知剑人迎回神剑。恭喜知剑人，喜得神剑开封。夜神之力，众仙皆废。你们若是再调动灵力，
便会暴毙而亡。诛仙，接阵拍斗。你在干什么？白小莹，你果然和叶晨远有奸情，我早就知道你再废话，我就撕烂你的嘴。叶晨远，是本尊教女无方，我言有错，错在本尊。你说过，若我真是叶神，你不会杀我，而是找到证据证明我不是。没错，因为我知道你不是。哼，你太单纯了。既如此，就别怪我手下无情。你不会真的以为我在帮你清理余毒吧？我只是把夜族之毒灌入你的体内。不可能，我不信。自从半年前我登上九重霄，唯一的目的就是夺取神剑。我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今日。你终于把它交给我。你的意思是，从头到尾，你都在骗我？不可能！那你为何不早日拿回神剑，还助我夺回剑经？那是因为我需要借助执剑人来帮我开封啊。别开玩笑了，我不会这么容易上当的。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你先把剑给我，不管发生了什么问题，我和你一起想办法解决，好吗？我的问题就是，我本想利用你夺回夜族，拿到剑经，没想到你费尽心思的帮我，还带上你的好师尊，我真不知要如何感谢你。叶之远，我不管你有什么苦衷和不得已，你若是再不把神剑还给我，将来无论你说什么理由，我都绝对不会原谅你。原谅我？看来你真的疯了，你不会真的以为我会爱上你吧？不会的，你当时中了这一术，所以不会是假的。你别自以为是了，我对你从没动过真情。你现在这表情，当真是精彩。你剩下来的半条命，就让体内的余毒来受。
剑伤未伤及要害，体内的余毒我已经清理。在云顶天山的重创，多半是遭遇巨变、心神俱动所导致的。现在已无甚大碍，我再去配些药。好，你去吧。白小莹，身为九重霄执剑人，你屡次对叶辰渊手下留情，这次更是铸成大错，只是神剑被抢。本尊倒是想知道，你究竟有何话可说？仙主，是小莹被叶辰渊蒙骗，丢了神剑，连累下，小莹甘愿受罚。但云顶天山一战，颇有疑点，叶辰渊绝非叶神，还请仙主允许我前往叶族查清此事。事情到了这个地步，你还要维护他？不是你针对叶辰渊萌生了情愫？我并非维护他。仙主，这次是小莹糊涂，但她被叶辰渊所骗，也是受害之人。如今心神皆损，不宜与叶辰渊有过多接涉。云崖自请前往叶族，替九重霄夺回神剑。师尊，万万不可！够了！此事就交给你去办理。本尊得到消息，叶辰渊通告三界，要与华余影大婚。云崖，你正好趁此机会夺回神剑。至于白小莹，就在这回月居禁足，好好反省吧。他和华余影大婚，叶辰渊，叶辰渊，不要！为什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？你知道吗？你让我娶华余影，我很难过。你是不是喜欢小云？是。你别自以为是了，我对你从没动过真情。叶辰渊，难道我看起来就这么好骗吗？师尊，你是来看小莹的吗？是，我即将前往叶族夺取神剑，我不放心他，走之前来看看。可是小莹已经在休息了，不如师尊先跟我说，我代为转达。常青柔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我？我那个小莹人呢？师尊没拦住，小莹一早就走了。定是因为叶辰渊大婚一事，我就将他寻回来。
然在哪儿？我有话要问他。今日是主上与花雨影的大婚之日，所以不见外人。看来我来的正是时候。这大喜的日子，怎么能少了我这杯酒？ 白姑娘，你我相识一场，听我一句劝，有些事不必勉强，否则伤的是你自己。我偏要强求，有本事你就拦住我。那只好得罪了。教主，放他进来。是。白姑娘，请吧。 果然是你，还是来。看来我来的正是时候。叶晨渊，你知道你有多幼稚吗？这个时候大婚，摆明就是故意给我看，让我知难而退的。越是这样。 越证明事情反常。你脸皮已经厚成这样，竟无半点自知之明。要不是为了骗你帮我开封神剑，我早就和他成亲了。那当初你为何不和他成亲？那时我受制于他，我需要借助你的力量。 我们叶族人就是这样的了，前一天还刀剑相向，第二天却甜言蜜语。我们叶族人也不讲道理的，我们只认成王败寇。我不信，我不信。做戏要做全套。 我不装作赌气，怎能让你深信我爱你？况且，只有和你一起经历了那样的失落和愧疚，你才会助我一臂之力。难道那天晚上，你也是骗我的？ 当然，你看着我回答。你不敢看我是不是？你说话呀！ 费那么多话干嘛？我们叶族女人的男人想抢便抢，但你得先打得过我再说。这可是你说的。你若是输了，他便是我的。你没事吧？有事，一时半会儿估计好不了。枯树颓百年了，怎么办？绕过几圈爱恨，誓言辗转离分。我最厌恶的就是卑微的人类，还有九重霄那些虚伪的神仙。你两样都占了，我怎么可能喜欢你？最苦涩
那晚，不过为了更容易的拿到神剑，只好牺牲一下我自己。你伤了我夫人，本该以死谢罪，但大婚之日，我不想沾染血腥。你赶紧滚，否则我废了你仙骨。我依旧在等，等不回，许你共度余生。好。昙花一跃，凋残醉生梦死，何以继赤诚？几世牵绊，唯有我手上青藤。夫人，不用理他。我们继续。渡不过彼岸，怎可盼你与灯火阑珊？回忆堆叠温存，难舍你我缘分。命书斑驳掌纹，分隔白夜晨昏。寒风揽尽寥落的星辰，我依旧在等，等不回，许你共度余生。昙花一跃，凋残醉生梦死，何以继赤诚？几世牵绊，唯有我手上青藤。离愁非前生，渡不过彼岸，怎可盼你与灯火阑珊？1800年了，我终于有个强健的身体了。意识松懈，竟被抓了空子。你怎么还没走？你招惹了我，我不是这么好打发的。叶晨渊，我没你想的这么坚强。我不走，不代表我没有被你说的那些话伤到。伤到了就该走，该报复，这才是我认识的白小樱。这样不顾自尊的求我，只会让我更厌恶。你对我怎么样，我自己有感受有判断。看来你是不撞南墙不回头啊！我就是一直在骗你。不要自己再骗自己，我让你看看我的真面目。你真的是夜神？
睁开眼睛看看，我如何控制这个世界。你现在感觉如何？小妍，你怎么了？小妍，西元少先说，小杨一醒就马上把药给他喝了，我现在去拿。柔柔，你照顾小妍，我去拿药。小莹，没关系，我会一直陪着你的。白小莹，给我滚出来！你要干什么？白小莹，你真是给仙门丢脸！你去夜族抢亲的事情已经传遍3界了，现在人间又因为你遭夜神洗劫，你还要遭多少孽？你说话！你以为你不说话我就会善罢甘休吗？你想得美！跟我走，去众仙面前认罪，卸任执剑人职位。够了！师尊，我说的句句都是事实。他屡次失职，闯出大祸。师尊，你每次都给他收拾烂摊子，他根本没资格再当执剑人。那你又做了什么？是小樱夺回的剑剑，阻止夜族行凶。他每次都冒着生命危险，你们却视而不见。你们只会盯着他的错处。你们若说我袒护他，好，我护定他了。以后与小樱作对，就是与我云崖为敌。云崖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我看你是已经被他迷了心窍，已经变了个人了。柔柔，送客。师姐们，走吧。小樱，你知道你现在自己的样子吗？你还是我认识的白小樱吗？为了叶晨渊变成这样，值得吗？姐，你说什么？我需要神剑，才能杀死叶神。师尊，我一定会拿回神剑的。如此便好。